刚才做了一个实验，测试了一下我到底吃几个龙虾能吃饱。测试结果是，原来我只能吃八个龙虾。北京探店哪家强？家境贫寒许太阳。我们也出门了。上一次录节目的时候还是冬天呢，现在录节目的时候已经夏天了。这个假期太长了，今天早上一出门的时候就是一股1949年的感觉油然而生，对吧？解放，为了庆祝一下嘛，所以我们今天吃个好的，对吧？今天来的这是紫竹桥的香格里拉，这是香格里拉的咖啡茶餐厅，401一位，龙虾自助，龙虾随便吃。这是我们点的第一波，鹅肝，然后刚上来的时候超级香，现在已经有点凉了，但是咱可以先来尝尝。哇，超级嫩，但是有这种禽类的腥味儿，太久不出门了，现在吃这些好吃的已经没那个感觉了。然后现在这个地儿呢，以前是自助，现在这些热菜都要单点，就是你点完以后他给你上，但是肯定是不限量的啊。龙虾自助，龙虾随便吃，芝士焗龙虾，先来半个龙虾吧。这个地方全是波龙，要是澳龙就更好。想当年为了骗摄影小妹，还给摄影小妹在家买波龙吃，然后一个大波龙3斤多的，好像400多块钱，也不500多块钱。现在想想好亏啊，还不如在这儿吃呢，400块钱一个人，对吧？龙虾随便吃，芝士焗龙虾，芝士的香味加上这个龙虾的口感，特别好。龙虾吃的好腻。吃块牛排解解腻吧。实话实说，这个牛排比较一般，肉不是很好，并不是那种很软嫩的，吃起来很有嚼劲儿，而且有点嚼不动。还是吃龙虾吧，这是冰鲜的，对吧？冰鲜其实就是水煮的嘛，但是大块的龙虾吃着还是很过瘾的，龙虾钳子。400块钱一位的自助餐怎么能吃回本？就像这种店，对吧？龙虾自助，玩命吃龙虾，一个龙虾我觉得成本价也得100块钱左右吧。四个龙虾那不跟玩似的吗？先吃四个龙虾，后边你就随便吃，怎么都回本了。这个就比刚才吃那个好多了啊，这个还有黄，这个更棒，这个很鲜。再来一个大钳子吧。虽然我们没有买那种一个好几千块钱的大龙虾，但是小龙虾一样能吃到饱啊。龙虾钳子还是非常多汁的，梭子蟹现在已经封海了，今天是渤海封海的第一天，还能吃到这么好的梭子蟹也不错。切开以后就是满肉，而且还有蟹黄。哇，这家餐厅嘛，在香格里拉，5星级的酒店，而且涉外的。刚才看着还有几个外国服务员，然后就感觉作为一个中国人的自豪感油然而生。现在他们都得求着咱们，对吧？现在咱们才是大哥。就刚才发生了个小插曲，第一个龙虾不太新鲜嘛，就是里头是黑的，然后我跟他们那儿的服务员说了一声，然后人家非常不好意思，对吧？道歉，然后又给我上了一盘，这一盘可厉害了，清蒸的，每一个都是满黄。刚才想去那个龙虾山那儿拍一组，结果龙虾山已经被人吃光了，现在没有龙虾山了。整体这个地儿就是吃龙虾为主，其他的相对来说都比较一般，但是这个非常好吃，辣子鸡，只不过它不卖，它那儿也不能拿，这是叫什么欢迎小吃，这个就得你得专门管服务员要。这个真的非常香，吐槽两句，对吧？就不去外边吐槽了，反正这离得也远。三文鱼不太肥，而且没有那么甜，这么好吃的辣子鸡没有，就是只能管它要。龙虾汤的味儿也比较淡，牛排筋比较多，羊排有点嚼不动，就是就比较尴尬了。那其他的嘛，对吧？龙虾肯定是没问题，咱们就接着吃龙虾。这是两种热食龙虾，一个是芝士焗龙虾，一个是蒜蓉粉丝龙虾。吃到的更多的还是这个龙虾的鲜味，这个蒜蓉粉丝酱几乎尝不出来，整体感觉啊味道还行，但是这个波龙啊确实没有澳龙好吃，它的肉更老一些，没有澳龙那么鲜嫩，而且波龙是有钳子的，澳龙是没钳子的呢。得给你们显摆一下，这是摄影小妹给包的钳子肉，400块钱一位的自助餐，鸡头白脸吃一顿得吃回本，是吧？啊，你全都给吃了。满满的都是爱的味道。
是吧？但是爱的味道有点咸。整个这地儿人还是挺多的，基本上已经快坐满了。进大厅要消毒，进餐厅要消毒，而且你去取餐的时候会有一个外国小哥哥不停地提醒你要戴口罩，所以我就直接把口罩这么给挂在这儿了。刚才做了一个实验，测试了一下我到底吃几个龙虾能吃饱。测试结果是，原来我只能吃八个龙虾就吃饱了，这比我预期的便宜点。但是怎么说呢，肯定是回本了，因为我刚才从淘宝上搜了一下啊，鲜活的一斤的龙虾是108一个，至少我吃了八个龙虾，这就是800块钱，反正我是吃回本了，对吧？吃龙虾吃到饱就是这个感觉，好腻，对吧？然后好腥，但是也好爽。这第三起就基本上没点什么额外的了。鹅肝刚才吃的非常好吃，这摄影小妹也觉得好吃，而且它这回这个跟上回还不一样，上面还加了梅子。就今天吃这龙虾呢，让我又有点回忆，就想着现在我们的生活水平是好，就400块钱的龙虾自助也想吃也是可以吃的。那当年反正10年前我记得北京没有那么多龙虾自助，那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吃龙虾自助，在中国大饭店。当时是每个周五还是每个周六晚上龙虾之夜，当年是599还是699一位龙虾随便吃，因为当时挣的也少嘛，当时就觉得哇塞，龙虾随便吃是这一辈子可能最有钱的状态，就是龙虾自由，想吃就吃。没过几年，哎，实现了，这个龙虾自由。那这一期的太阳餐厅就到这儿了。总评一下啊，今天来的这是紫竹桥的香格里拉一层咖啡茶餐厅，龙虾自助，400块钱一位，但是得提前预约。没看到这儿的人，他肯定不知道要提前预约，亏死他们。直接来是点不了的，就要提前预约一下，因为这比较火，而且疫情的关系，他也不让坐那么满。虽然现在已经坐得很满了。而且环境很好，外边就是个小院，整体这个地儿就是龙虾还可以，鹅肝还可以，三文鱼还可以。刚才我们点的那三文鱼就正好赶上那块瘦的，后面切的三文鱼腩味道还不错，其他的嘛相对来说都比较一般，就是看您想吃什么。现在像我这个饭量吃龙虾也就是吃八个，真是比以前退步了好多。其实还能吃，但是你现在已经不像当年似的非要吃吐了吃撑的那种感觉了，就是吃差不多刚刚好就可以了，所以八个龙虾然后再吃点别的就差不多了。好，感谢您收看这一期太阳探店。北京探店哪家强，家境贫寒许太阳。今天不是我花钱。拜拜。